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昨天一家人吃了烧烤，今天喉咙就立马的见效，嗓子又干又痒，很不舒服。女儿还偶尔有几声咳嗽，吓得我马上安排清热润肺的汤来降火。每次这样子，我们就煮这个汤来喝，喝完之后就感觉喉咙非常的舒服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以下的这些汤料，这些汤料都是我们广东人最为熟悉的。海底椰滋阴润肺止渴，可以治疗因肺热引起的咳嗽，同时海底椰还有清心安神的作用，还可以改善口腔溃疡。玉竹适合肺热咳嗽、口燥烦渴、胃火旺，具有养阴润肺、安神强心、美容护肤的功效。但是脾胃虚弱、痰湿体寒便溏的人不适合食用。无花果，无花果是一个很有益的水果，可以润肺止渴，同时还能润肠通便，可以治疗阴虚咳嗽、干咳无痰、咽喉疼痛。常食无花果还有很好的抗癌作用。还有百合也有润肺止渴、清心安神、美容的功效。当我们有燥热咳嗽的时候，也可以用百合煮水来喝。接下来我们把所有的材料倒入一个大碗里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把这些汤料清洗干净。有时间的我们最好把它先泡一泡，没有时间的我们就可以直接煮也可以的。清洗干净后，我们加入一些清水，让它先浸泡半个小时。现在我们来准备一块猪展肉，炖这种清热润肺的汤，我会选择油脂少的里脊肉或者是猪展肉来搭配。瘦肉清洗干净后，我们来把它切小块就可以了。切好后，冷水下锅，我们让它来焯一下血水，千万不要热水下锅，因为热水下锅，肉突然预热，表面就会快速的收缩，这样里面的血腥水就很难煮出来。焯水出来的浮沫，我们也要及时的捞走，否则水里的温度冷却下来后，浮沫又会重新的粘在肉上面，这样清洗起来就有一定的难度。浮沫撇干净后，我们把它捞起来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后，直接倒入炖锅里，泡好的汤料也倒进来，加入适量的清水。如果家里有3口人，那就放大约4碗水左右就可以了，多一点少一点也没有多大的关系。炖2个小时就可以了。2个小时后，汤就炖好了，汤料也炖得很软烂了，汤色看上去非常的清澈。我们来加一点盐来调一下味，搅拌一下。这道汤非常的清甜，可以清热润肺、润肠通便、润泽肌肤，一个字就是很润，非常适合上火、大便干结、喉咙干痒、咽喉疼痛、皮肤干燥的人群来食用。如果脾胃虚弱、经常便溏的人，这道汤就不适合饮用了。喜欢这道汤的朋友，您不妨试一下。如果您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请您点赞、收藏。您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更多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谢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